杨帅哥、金公主，哎呦，终于被黄叔叔等到这个一天了。哎呦，看到你们结婚，哎呦，黄叔叔真的是开心的不得了，昨天一个晚上激动的没睡着啊。因为特别是杨帅哥，黄叔叔从小看你长大的，啊，找到这么好金公主这么好一个老婆啊，好好珍惜啊，知道吧？啊，真的开心啊！2个大红包呢，一人一个啊！耶，杨帅哥。上场是小红包，这结婚大红包要了，一人一个。你都放在里啊！那个金城穿那个婚纱怎么放啊？你让他放在哪里啊？放口袋里，哎，算好。哎呦，真的是黄叔，真的开心啊！这个你们，哎呦，6点钟了，你们6点18分要开始了，你先休息吧，让你阿姨在门口收红包就好了啊。这样一天了，差不多了。啊，我还要这个背这个证婚人的事，你们的黄叔说的这个证婚人，哦呦，我这背了半天了，哦呦，去吧，啊，去休息，我也先进去坐啊，你们包呢？啊，在里面啊，好，哎呀，来呀，趁着那个恁到2年口，来，今天2年口到2个的现在的开心啊，我也开心啊，我作为多个插六兄弟，我很开心的，我很开心的啊，你们哎要好好谢谢我，太介绍了。不帮我撮合他们2个人都还在发愁了，愁得那窟窿头大了。现在一桩大事情解决了，定心了。你去弄腿背吧，弄腿背吧看啊！觉得开心，今朝不吃了，这说我吃了。这服务员，来，这个你看看其他桌啊，还有这个不吃老酒的，你把这个老酒都收掉啊！不是的，人家都是拿走的呀，都是钱呀！谢谢你阿姨，麻烦你，我给你发红包，真的我也给你发红包啊！我说话这时候你来找我啊！来呀，年少吃了倒流派。哎，你来这桌上放派个摆样子的呀，又不是那么多人吃的，都是钱呀！你到时候不吃，就拿回去。真的，你真的呀！我之前去吃人家婚宴，我对服务员说我要吃的，老酒留下来，我就喝一半我就拿回去了。那我怎么摊招水？我出礼金的呀，我出礼金的，我哪推的？真叫！来这样，沈光叔叔，你去吃北路冷这些，你要牵女儿上台的啊！你去那个准备来啊！来呀，开心！哇，谢谢你啊！领子你知道吗？话筒开了，我开了。尊敬的各位领导、各位来宾、各位亲朋好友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我很高兴，作为杨过、京城的证婚人啊，我们的新郎杨过阳光帅气，有上进心，有责任心。我们的新娘京城温柔贤惠、大方、漂亮、可爱。在场来的各位来宾，请大家举起手中的酒杯，让我们共同祝愿这位新人新婚快乐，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。干杯！杨帅哥，黄叔叔来了，黄叔经理杯了，老酒倒，还有人在开瓶没有？在开瓶呀！黄叔叔，你不跟黄叔叔喝，不上路了。来，开心啊！你要看得出来黄叔叔开心，真的开心。今天是你的大喜日子，但黄叔叔比你更加开心，知道吧？真的，我看你们2个好到现在到结婚，真的不容易的，啊！黄叔叔给你安排这个安排那个，为什么？黄叔叔真的喜欢你啊，看好你的杨帅哥啊！黄叔叔给你做这么多，哎呦，是吓黄叔叔就面孔了。黄叔叔跟你挺开心的呀，开玩笑的呀！哎呦，你真的香了，真的杨帅哥，好好珍惜，京城真的不错的，真的啊，好吧。以后但凡有什么困难，只敢跟黄叔叔讲，好吧？就比如这个钱什么都没事的，黄叔叔永远是你自己人，晓得吧？
去敬敬你的同学啊！领导同事去敬一敬啊！啊，谢谢。